有关电影的一些常用的英文绘画，也是分四部分吧，讲一下常见的、实用的，先念一下。Are we allowed to bring our own food into the theater? Are you going to watch the Golden Horse ceremony tonight? Could you be quiet, please? I can't hear the movie. Did you book your tickets online?Do I have time to go to the bathroom before the movie starts? Do you like soda, the popcorn, or sweet? Do you think the cinema is a good place to go on a date? Do you want to see the new Star Wars movie? Does this movie have subtitles? Don't worry, we will only miss the trailers.Have you seen this new comedy? It is hilarious. You deserve to win an Oscar for the performers. I booked the seats on the back row. I can't see the seat numbers in the dark. I didn't get that movie at all. I don't think this is suitable for children. I don't want to sit too close to the front. I downloaded a good movie for us to watch.I enjoyed historical dramas because you can learn about the past as you watch. I've seen other this director's movies. 我们看看这些啊，什么意思 ？Are we allowed to bring our own food into theater? 我们是不是被准许啊？用被动式啊，因为准许自己不是准自己嘛，是被人家准许，就是戏院方面是不准许我们可以带我们自己的食物啊，进入这个电影院啊，电影院 movie theater 啊，光是没有 movie theater 也可能是剧院，所以讲个 movie theater 比较好一点。Are you going to watch the Golden Horse ceremony tonight? 啊 ，Golden Horse 啊，就是金马啊，金色的马，什么意思啊？就台湾有个电影的啊，美国的电影叫奥斯卡金像奖，台湾的叫金马奖。大陆也多啦，百花奖啊、金鸡奖啊什么的一大堆啊，香港也有香港的那个金像奖啊，就是你是不是要去看那个金马奖的典礼啊？今天晚上你是不是要进去要去看一下 ？Could you be quiet, please? I can't hear the movie. 啊，那个小声一点啦，我听不到电影的声音啊，太吵人了。Did you book your tickets online? 啊 ，book 本来是。书本啊，也可以当动词，就是订购啊，预订啊。你有没有订了订票啊 ？Online 就是在网络上，在线上，你有没有订票？网络上你已经订了票没有啊 ？Do I have time to go to bathroom before the movie starts？ 啊，在这电影啊开始就是看上映啊放映，在电影上映之前呢 啊播出来之前啊，我有没有时间 ？Do I have time？ 我有没有时间去？一趟洗手间，所以洗手间有很多啊。现在，外国已经没有在用 WC， 也没有在用 toilet， 都用 bathroom 或者 restroom 或者用 washroom 啊，洗手啊。这个 bath 本来是洗澡啊，本来是淋浴间呐、啊，但是也当做洗手间，是用 bathroom、washroom 或 restroom 休息的地方啊，比较客气了。Do you like salted popcorn and sweet? 啊，你要不要这个加盐啊 ？Salt 本来是名词，盐巴啊，也可以当动词加上盐。就是我们也不要说，你什么要吃啊？加上盐的、啊、玉米花啊，那玉米是 corn 啊 ，pop 这叫组合字啊，两个字连接在一起变成一个字 ，pop 就是 pop， 就爆玉米花就那个就啪啪的声音啊 ，pop 啊，对。当然它还有别的意思啊，流行乐啊，一般的大众什么其他意思啊，所以英文一直都很复杂，就是咸的啊，你玉米花你要是咸的还是甜的，这样就比较，这大家都懂啊，这个英文这个不好就，你喜欢加了盐的玉米花或者是甜的啊，就怪怪的。Do you think the cinema is a good place to go on a date?啊，电影院说讲 theater 或者 movie theater， 像 cinema 也可以啊。cinema 本身是电影的意思，倒不是电影院，后来引申为电影院。
啊，你认为是去看一场电影啊，或者电影院啊，是不是一个约会啊，一个好地方啊 ？Date， 一般可以当名词啊，日期也可以当动词啊，定上日期啊，除了日期有关的，也可以当约会。所以约跟人家约见面啊，一个两个，一个 date， 一个 appointment 不一样啊，就是男女之间有感情的叫 date 约会。appointment 是约会见客户啦、律师啦、牙医啊，那叫 appointment。Do you want to see the new Star Wars movie？ 你要不要看啊？新的《星际大战》这个电影啊，所以专有名词都加个大写啊。Does this movie have subtitles？ 啊，所以这个看电影啊或者美剧字幕很多人就不会啊，字幕中文字幕啊，现在很多是双语字幕啊，就 subtitles。啊，就是 title 就是头衔啊，这个 sub 就是下面的啊，下或者水下下方的或者次要的啊，次要的标题啊，中文我们就叫做字幕啊。啊，那歌词呢？歌的歌词叫 lyrics，lyric 啊 ，lyric 啊，所以字幕 subtitle 啊，字那个、歌词是 lyric。Don't worry。We will only miss the trailers 啊，不用担心啊，我们只不过是错过了加演片啊，台湾我们叫加演片 ，trailer 就是一小段影片的意思啊，就是有时候电影啊在放正片之前呢、啊，啊，有时候以前要唱国歌，大家起立一下没有了，啊，还有一些广告，而且加演片啊，这三部分啊，这就是加演片，就是其他的。电影啊，短片啊，就告诉你哦，我们近期啊，我们这电影院啊，近期可能会放一些什么电影。Have you seen this new comedy? It is hilarious. 这是喜剧片啊，啊，你有没有看过这部新的喜剧片 ？Hilarious 就是很高兴，就是充满了欢乐的意思。Hilarious 啊，所以 Hillary 这个美国那个以前那个选总统的克林顿夫人啊 ，Hillary 啊，她有高兴的意思啊。像外国女孩子叫 Chloe 啊 ，Chloe 这名字就不好啊，这像中文也是嘛，有些名字啊，一般人不知道，有学问说哦，这名字不好，像我姓刘，这个刘就不好，为什么？这没办法，不能改名改姓啊，改名还有，改姓不能改，刘就杀，你看那个刘啊，是我这个金刀刘啊，他刀啊，他原来一直杀，所以以前有个同学叫刘国庆。然后中文那个国文老师一个老学就哦，你怎么杀国庆啊？你这个要把国庆杀掉啊 ！You deserve to win the Oscar for the performance 啊！他哇，这个演员呐、啊，在这个戏里面 performance 表现、值得啊，这是不是值得去得到一座奥斯卡啊？看着他是演男主角、女主角、男配角、女配角。I booked two seats on the background 啊 ，background 是后排啊，我订了两张后排的啊。比较后面啊，可能有老花眼了，因为前面坐太前面看起来压力很大，坐中间是最好啊，后排嘛，哎，后排这个男女情人啊，可以手牵手啊，偷亲一下，坐在后面比较没人看得到。I can see the seat numbers in dark 啊，在黑暗中吧，因为在电影院黑黑的嘛，所以已经有 usher 叫 usher 代位员了啊，现在有的进步一点啊，地上都会亮一点灯啊，这第几排就好一点啊。在黑暗中我看不到我这个座位的号码。I didn't get the movie at all. 你这不能说我没有办法得到那个电影，不是。Get, 它另外一个意思是了解啊，我完全不懂这个电影在演什么东西啊，演啥啊，这东西啊。I don't think this is suitable for children. 啊，我不认为这部电影啊适合儿童看，儿童不宜。I don't want to sit too close to the front. 我不喜欢坐在太前面，因为太前面啊，电影院荧幕很大，坐太前面啊，这个看起来压力很大啊，也看不清楚。I downloaded a good movie for us to watch. 我下载了啊，现在很多串流啊，啊，串流是线上看的，有的就是可以下载啊，下载一部很好的电影啊来看。I enjoy historical dramas because you can learn about the past as you watch.我很欣赏，你自己也不要说欣赏，我很喜欢呢、啊。历史剧啊 ，drama 是戏剧啊，历史剧啊，因为你可以啊，这边用 I 也可以用 You 也可以啊 ，You 就代表所有人了、啊、，I 就代表我一个人了、啊。啊，我们可以学到很多过去的事情，我们在观赏的时候可以学到一些历史。I have seen all of these directors' movies. A directors, direct 本来就是指挥啊，领导啊，引导人家的意思。
那加个 O 啊，因为人啊可以加 E 啊，可以加 O 啊 ，O 啊就是这边是导演啊，我看过所有这部导演电影啊，一般也可以当指挥者啊，指挥家也可以用 director 啊，电影导演、指挥家啊，这个董事啊、指挥者、管理者都可以，他就是指导人家的意思啊，啊，这期讲到这里。